Thank you. 再这样子下去了！喂，干啥、啊？你在搞什么鬼啊？ 我说你在喂，还不起来？男女授受,受不亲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啊？说好的二十一世纪最后一个美男子呢？你这山顶洞人的造型是怎么回事、啊？ 出去、啊！老师，你还打算自闭几天呢？网上的短文也不更新，读者们都以为你失踪了。你知不知道这样很让人担心的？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，非要自己一个人憋着？你的脸怎么这么大呀、啊？对对对对对，我知道。 在你家白白蹭吃蹭住，还因为做书的事情各种烦你，是脸很大。但，嗯，我们毕竟在同一屋檐下，不能算是朋友，也算是比点头之交更熟悉一些吧。嗯，就算你嫌我多管闲事，我也要问，你去老家到底发生了什么、啊？哪来那么多的感慨啊？我就问了一句，你脸怎么这么大？脸型轮廓上的大。 这样呢？卖什么蠢呢、啊？能不能出去了？我没事，我就是想休息两天。什么工作没有年假？写文老休息十天半个月的，不过分吧？你这哪是休息啊？你分明是修仙！作为你的编辑，我不能眼睁睁的就看着你这样飞身。我不需要编辑来管我。 要不这样吧，待会儿我们出去吃，我请客。我知道附近有一家特别好吃的牛肉砂锅，走走走走走,走。出去吃？房客守则第七条，禁止以外带食物以次称好。还有，刚才你违反了第八条，禁止借同一屋檐下的便利对房东做出超越房东与房客关系的不良性。停。 第四条爱戴房东，第五条我先出去了、啊。半个小时你不出来，我就让二狗拆了这个家。好想藏起来，像犯错的小孩，心跳忽然多了一拍。当你看过来，当万物皆可爱，怎么只有自己奇怪？

平时你的笑容背后竟然藏着这样的心酸，没想到你的处女座被撕之后，还能做出《东方以文录》这样的佳作。你这种不服输的精神，实在是让小女子我太佩服啦！这么夸张的表情，是跟老苗学的？学得像吗？讨好的眼神还差了点啊。嗯。不过周川老师，好好说。 我相信，等《洛河神书》出版之后，你一定可以重新站到那些质疑你的人面前，大声的对他们说：“看，我做到了。”如果你觉得你一个人气场不够，可以随时叫上我呀。嗯，这么看着我干什么？啊，嗯，我是我是觉得你今天挺好看的。 就是脸有点的。来来来来来，心情不好吃个甜甜的冰淇淋。我不吃、啊。你尝尝这个冰淇淋，真的超级好吃的。不吃、啊。 太甜了，嗯，是挺甜的。我们早点回家吧，二狗还等着我回去给他喂饭呢。我警告你啊，以后别搞这些无聊的活动。好的。每人到我这儿拿两张电影票。电影票，嗯，这是圆圆上面发下来的福利。 这周会重映一部关于作者和编辑的电影，到时候你们可以跟自己关系好的作者去看，正好增进一下感情嗯。嗯嗯，好，谢谢主编。嗯，好，谢谢主编。嗯助理，你呢、嗯？江雨辰的连载反响非常不错，《消失的游乐园》出版合同。啊、但是呢，市场部给出的保底印数和《鲁河神书》一样，他说你既然能拿这个数字拿下赵川，也一样能拿下江雨晨。 可是这两个作者的类型完全不一样啊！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是有难度，但是，总你想想办法，看看怎么能拿下江老师，尽快签下合同。我知道了，嗯、我尽力吧。好，那你是和周川老师看，还是和江雨晨老师看？你自己拿主意、啊。电影吗？啊。 如果我去跟周川老师说的话，他肯定会说这种无聊的活动就不要再找我了，然后把这两张电影票当成镇妖符一样拍在我的脑门上。啊，周川老师啊，新书在那边架子上好，谢谢。周川老师，徐主编、啊。啊 这么巧？对呀、啊，好巧！刚才和一位作者朋友谈点事儿。啊、嗯，哎，对了，处里约您了吗？啊，那个，社里发两张电影票，每个人两张。嗯、呃，如果处里约您的话，还请周深老师给面子。哦、嗯，这，哎，电影啊，我，我平时也不太喜欢看电影。你要不然让他改约别人去。 嗯，我觉得初礼要是约您的话，肯定是很诚心的。您就当是前辈带后辈去陶冶情操，顺便让他多跟您学习学习。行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我就勉强答应吧。周川老师果然是温润如玉公子川，川有风度。<laughs> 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还有个电话，我先去忙。啊，你忙你的，拜拜，拜拜。喂。 啊，哦、你打那个电话就行。 走红毯吗？《理想国》，《理想国》的原版是希腊文，你这看的是中文版本再翻译成的英文版，中间间隔了两种语言，反而会对原文的理解造成偏差。我建议你还是老老实实的看中文版本，嗯，毕竟那些翻译专家都是很专业的。回去做饭了。 老师，合同我已经拟好了，你明天有空的话，我就给你送过去呗。干嘛？在跟谁说话？江老师呗，还能有谁？明天是休息日，你不好好睡个懒觉，送什么合同啊？快递寄给他。同城寄什么快递？圆圆是还给了两张电影票，老师，你要是有空的话，我们就一起去看呗，正好是作者编辑的。 你要跟江雨晨一起去看电影，你俩很熟吗？一起去看电影。圆月社也没有规定江雨晨一定要去看吧？是发了两张电影票，随便让你和谁去看。对，圆月社是没规定我和谁一起去看，但我们明天不是正好要一起出去嘛，就顺便一起去看了。啊。那你们打算去看什么电影、啊？ 《文字之城》这部电影最近在重映，当然知道这部电影正在重映、嗯。你知道？怎么，还不允许我关注一下文艺传记电影了？嗯、我也真打算去看。你也打算去看啊？所以啊，你就别跟江语晨一起去看了。凡事讲究个先来后到，是我先说要看的，是我先站在你面前的，所以这两张电影票。 难道不应该有证数我的吗、嗯？话也不能这么说吧。怎么就不能这么说了呀？明明就是同一个编辑，我不是你代的爱作者呀。元瑞社也没有指名道姓要把这张票给江雨辰，为什么就不能给我、嗯？你说的我都有点头晕了。好啊，那明天中午见，我请你吃午餐吧。想吃什么？咱们今晚就去。 出去吃，吃饭看电影。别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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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就是一张电影票吗？才三十八块钱而已。三十八块钱不是钱啊！三十八块钱也是钱。要不这样吧，你们俩去看，我不去了。两个作者组团去看这种电影，想干嘛？一边看一边吐槽现在的编剧多么不靠谱，啊。还是相互嘲笑一下？这个江郎才尽的作家好像你哦。 这个男主狂妄自大、讨人嫌的模真眼熟。哎呀，我真是服了你了。要不这样吧，这两张免费的电影票，你跟江老师一人一张，我自己自掏腰包买一张三十八块钱的电影票，坐你们俩中间，绝对不给他机会嘲笑你狂妄自大，也不给你机会嘲笑他江郎才尽。这样总行了吧？如果没什么事的话，能不能请你离开这里？如果你实在没什么事情做的话。 可不可以帮我把土豆和牛肉切一下？今天晚上吃的土豆炖牛肉。明天中午十二点，我要吃披萨，让江雨成请客。助理，他怎么来了？啊，他，很不幸。 在你和他保持作者和责编关系的同时，我也是。一份红酒牛腱披萨，保底加一份芝士，谢谢。今天干嘛穿成这样啊？这衣服你年轻个十岁才能穿出门你这件衣服我也没见过啊！啊，昨天晚上现买的，顺丰加急送到的。不就是看个电影吗？ 你穿的跟花花公子封面似的，是怎么回事啊？我这叫尊重女性啊，谁像你似的，穿的好像奥斯卡走红毯一样。我那是穿什么都是红毯范儿，我也很没有办法，我也很无奈啊。那个我要吃鸡肉披萨。啊、哦，不好意思啊，助理，跟某些人在一起呢，就容易得幼稚病。那就听他的，鸡肉披萨，加一份芝士。 助理，刚吃完饭就吃零食，你的胃是无底洞啊！披萨那么大，我都快撑吐了。那是你吃太多了，好吧？我来。谢谢江老师。全是甜的，你当他三岁小孩哄啊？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呀、啊？吃人的嘴软，拿人的手短。我这是在帮你缓解尴尬，省得你失物落灰。 不是刚吃过饭吗？怎么还吃啊？我就吃了一小块。你已经够重了，你这……怎么现在说话这么难听啊？我跟你说啊，二狗要是条母狗，都得离家出走。谢谢姜老师的仗义直言。蹭了午饭要蹭晚饭，有些人最近很穷啊。请了午饭又要请晚饭，闲钱多是不是啊？建议直接打我卡上。我说请家处理吃饭嘛，不是请你吃饭。 那我也只是打算跟你们在同一家餐厅，也没说要跟着去蹭饭啊。我就不告诉你我们订了哪家餐厅。那我偏要跟着你们，看你们去哪家餐厅。要不我们各回各家，各吃各饭。我同意，反正我们家有人给我做一日三餐。啊，你请了新的阿姨啊？那你还好意思厚着脸皮往这凑啊？ 也不知道是谁有钱，我请的可不是个煮饭的阿姨，她陪我遛狗、写稿、看电视。啊？谁这么倒霉，竟然成了你女,女朋友？都说之前那个洛河神书的封面画手对有意思，时间好像对得上。哎，不会真是那个简吧？我瞎了么？我。 那是谁啊？别乱说话，注意用词，当心毁人清白。是不是你女朋友找你了？赶紧回家陪她吧，不然你以为我想跟着你啊？跟我回家。 老师再见，回家路上小心。哎，真走啊？姜老师，我能和您谈谈出版合同吗？张雨辰，干嘛不接我电话？ 搞完没啊？搞个合同搞这么久，能不能行了？人都快饿死了，写完稿子还没有饭吃，能不能把我的编辑还给我？处理不在你就饿死了不，不把稿子给处理过一遍，我吃不下饭。<laughs> 你现在疯了是吧？你把他留到这么晚，你才疯了吧？一条消息都不回，在干嘛呢？他早就回去了，不回你消息不会给他打电话吗？是。 二狗，走，散步去。走，散<了>步去。老师，这么晚了，你还要出去遛狗？谁要出去遛狗了？你干嘛不回我消息？聊什么聊这么久？之前跟他聊这么多次，还没聊过是吧？恋恋不舍是吧？ 老师，你又在脑补些什么？我手机没电了，我只是在跟江老师讨要一些怎么宣传卖书，还有怎么跟实体书商打交道的办法而已。那你干嘛不来问我呀？你也知道？开玩笑，我当然不知道了。算了算了，我还是去帮你泡点菊花茶降降火。你泡什么茶呀？我快饿死，赶紧给我做饭去。江雨辰的新书。 签下来没有啊？还没有，这不是想先观望观望您的剧作出世吗？印刷厂没纸，指日可待。你到底对印刷厂有什么执念啊？啊？怎么这么自信啊？谁给你的自信、啊？